台中一名就读医专的19岁女生，因为父亲住院，她白天上课，晚上还要打工。为了要到医院探望父亲，她还特地请假骑了机车到医院。结果在途中跟一部一影车发生了车祸，女学生当场惨死，家属悲痛欲绝。你先别行了，你行了。女学生的阿嬷目睹孙女车祸惨死，痛哭失声。一旁的父亲口中喃喃念着，女儿是为了要去医院探望她才会出事。她要去医院看我，哥哥这糟践你啊！死者是就读医专的19岁蔡姓女学生，家属表示，死者是独生女，相当孝顺。因为家境不好，她白天念书，晚上打工。为了到医院探望糖尿病住院的父亲，她还特别请假，要先回家载阿嬷到医院探病。没想到回家途中和一部一影车发生车祸，女学生头部被碾过，当场死亡。在慢车道那速度也很慢啊，都听了空几声踩刹车啊，就看到了。警方初步推测是一影车行驶慢车道，勾到女学生的机车导致车祸。由于现场没有路口监视器，车祸原因还要进一步调查。记者黄守英台中报道。